여러분 안녕하세요. 大家好，我是 Dan。 12月10号，在中国青岛机场的登机口，一位男性因被禁止登机而向机场工作人员投掷了他的行李箱，并开始发泄他的愤怒。因为这位男性的大闹，导致航班也延误了一个多小时。而航空公司禁止这位男性登机的原因，是他携带的手提行李超过了重量限制。当打开这位乘客的行李箱时，发现里面装满了好几袋类似大米的谷物。据了解，最近越来越多从青岛飞往韩国的中国乘客携带谷物，这促使了食品乘客这一新词的出现。被称为食品乘客的这些人不是普通的旅客，而是专门为韩国境内的中国人销售谷物的商人。他们进行快速的来回韩国一日游，将这些谷物进行真空压缩包装，不仅作为托运行李，甚至也会携带到机舱内。他们一个人携带的谷物重量平均为30至50公斤。因为这些过重的行李，飞机的行李舱也遭到损害过。食品乘客主要集中在飞行时间短且机票价格低廉的青岛韩国航班。在中国媒体和社群网络上，对食品乘客对航班运营和安全带来的损害表示谴责的同时，对韩国食品价格的飙升也越来越关注。有中国网友分析称，食品乘客出现的原因是韩国高昂的食品价格，特别是米的价格每公斤高达8000韩元，是中国的3到4倍。我们来看一下韩国网友们的反应。从海外带进来的谷物中可能含有病菌或昆虫，但韩国的防疫机构和海关竟然允许他们这样随身携带进入，这些部门到底在做什么？那些完全无视航空公司的手提行李规定，任性的提出要求的人，这让航空公司员工有多辛苦呢？然后我们国家的通关规定中应该是禁止携带农产品进入，但这些公然无视他国法律的人，让中国在我们国家的形象怎么可能变好呢？除了衣物或日用品之外，应该禁止带这些东西入境。如果对这样的小把戏一一纵容，韩国将会生病的。携带大米真的能扣除开销后还有剩余吗？担心他们可能还携带其他东西。大家都在关注不相关的事情，真正应该关注的是韩国的物价。这些人之所以那样做，当然是不合常理，但核心原因是因为这样能赚到钱，这意味着我们国家的物价非常高。幸好中国机场有这样拦截，还有中国网友们也在谴责。撇开其他不谈，最让我担心的真的是飞机的安全。韩国的物价确实是很高，所以对于食品乘客，大家觉得怎么样呢？